今天轮到我求助大家了啊！这几天晚上感觉睡得还行，早上起来头疼的像脑袋要炸裂了一样。有没有晚上睡觉打呼噜、呼吸暂停的兄弟们？你们都是怎么治疗的？我呢，各方面也都检查了。白大褂给的建议是要么减肥，要么上台呼吸机。减肥呢，我也在减，也成功减掉了17斤。本来呼吸暂停也缓解了不少。我老婆说我晚上睡觉呼噜也不怎么响了，但是最近拉了3趟货，从12号开始干的，昨天是22号，昨天回来的，总共干了10天，也没怎么熬夜。最近这几天每天早上睡醒，脑子疼得像要炸裂了一样，呼吸暂停又加重了，脑子缺氧造成的。减肥呢也不是一朝一夕的事情，我现在想上台呼吸机。白大褂给推荐的太贵了，一台要7000多。有没有用过呼吸机的兄弟啊？推荐一下你用的哪一款，性价比高一点的。毕竟现在跑车生意很差，挣点运费太难了，能省一点是一点。我现在很想知道，这个呼吸机戴上之后，晚上睡觉妨不妨碍？翻身的时候会不会掉？用过之后呢，感觉怎么样？有用过的兄弟啊，欢迎评论区留言，在线等。很着急，谢谢大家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